大家好，我是智慧鸟。今天的行情大家感觉怎么样啊？最近市场又回调了，之前的钱大家赚到了没有啊？之前上涨的那一波行情，其实大家应该已经赚到了钱，不管下没下跌，应该已经出了一部分的筹码。关于是怎么操作的，可以看我前2期视频，有具体的详细介绍。大家可以看看我的实盘情况，现在为止还是一直是盈利的。今天也不跟大家讲具体的投资策略了，就讲一讲我的投资哲学。其实中国有一句古话，叫做以不变应万变。大家现在明白吗？什么是不变的呀？市场的规律是不变的，自然的法则是不变的。跌多了就要涨，涨多了就要跌，这个规律是不变的。变化的是什么呢？变化的是市场的涨跌，不变的是市场的规律。你只有把不变的市场规律和市场的变化组合到一起，结合起来，对应到一起，才能以不变应万变。这是在投资中，在投机中最重要的一点。如果你明白了这一点，就在市场中长期稳定的获利了。如果你想知道具体怎么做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多余的也不跟大家多讲了，一会儿我还有事情，我们明天见。财从四面八方来。